有没有哪个南京人出来解释一下？这真的不是在国外吗？就跟在莫斯科皇宫里用餐一样。马上就要新年了，我在暹粒发现一家氛围感超棒的俄罗斯餐厅，就这家彼得堡。哇，进来以后发现它这个店里面真的好有异域风情，瞬间穿越到了遥远的俄罗斯。不愧是战斗民族，我就没有见过分量这么大的漂亮饭。现在左下角还上了59抵100代金券，还有158的双人餐。俄罗斯大串端上来的时候我都惊呆了，每一串都在半斤以上，肉片又大又厚实，我感觉这一片下去我都顶饱了。俄罗斯芝士炸鸡跟韩式炸鸡吃起来完全不一样。它这个外皮啊裹满了芝士粉，一口咬下去全部都是汁水。菜汤啊意外的好喝，它有点像罗宋汤的味道，是酸甜口的。今天还吃上了新品溏心蛋舒芙蕾，舒芙蕾都是现点现烤的，虽然等的有点久啊，但是完全值得。蛋香浓郁，口感跟云朵一样绵密，绵软又香甜。红菜汤红菜锅就很适合冬天。马上年底了，想带对象吃一顿有品质的漂亮饭，或者是家庭聚餐、朋友聚会，彼得堡左下角套餐赶紧安排上。